很甜。我爱你。我害怕痛，但却说痛，推个瞬间都遥远，疯狂的跑。带我来这里散心。这里是新港最好的观星点，你快看看，你看到中间那颗了吗？最中间那颗。哪颗？最亮的那个。看到了吗？啊，看到了。那颗星星现在有名字了，叫心动不停，送给你。我特别喜欢看星星，我刚来到这个城市的时候压力特别大，会迷茫，会孤单，但是只要一抬头看星星，就会觉得啊，好放松哦，而且好浪漫的。那一瞬间就感觉他给了我做梦的权利，但比那个更浪漫的是此刻你在我身边。我也听过一个关于星星的说法，我们每个人都是星辰，尘埃的尘。我们身体里的每一种元素都源自于宇宙大爆炸时万千星辰陨落所组成。我们现在看到的每一颗星星呢，包括心动不停，都跟我们有千丝万缕的关系。现在我想要亲吻属于我的星星。很甜。我爱你。我害怕痛，但却说痛，推个瞬间都遥远，疯狂的跑，拼命的找，找张脸上的交界，那一刻眼眶红了眼，是因为你还在我身边。